台北哦，咖啡馆相当多，这已经变成我们文化的一部分。其实台湾不是盛产咖啡的地方的，不然我们有一些咖啡的生产地的哦，比较有名的像古坑咖啡哦。不过终究台北市大部分的咖啡还是从外国进口，可是不晓得为什么从什么时候开始流行一样。据我所知，双北地区哦，咖啡店有登记的是1600家。没有登记的还很多，所以都会不想扩到家。所以刚才说一年的产值700亿哦，那也是概略估算，因为很难去估算实际上的产量哦。那几年下来哦，2012年哦，那个今日美国 US Today 哦，在评选全世界12个最适合喝咖啡的城市哦，那台北也上榜了，然后它是全亚洲唯一的。那英国的这个 BBC 哦。你选出说什么世界上6个最适合喝咖啡的城市，那台北还是有上榜，也是亚洲唯一的。那不知不觉当中，你知道吗？台北喝咖啡已经变成台北的一个城市的特色。啊，也因为这样，你知道，慢慢的吼，我们咖啡达人就多起来了。那屡屡在这个国际的比赛哦，可以得奖。那这是互相哄抬的，就是有咖啡达人哦。这个在宣传之下，喝咖啡的风气会变多。那因为喝咖啡的咖啡变多了，从事的人也多，从事的这个人从事这个行业的人多了以后，去得比赛的也多起来了。所以从去年开始，我们办这个台北精品咖啡啊金杯奖，你知道吗？去年是第一届，那今年是第二届。我知道这次的比赛花了2个月的时间啊，最后这个入选决赛的有37家了。那在今天早上应该经过评审哦，应该是冠军，应该是选出来。所以等一下哦，我再看看哦，有哪些咖啡店哦是今年得奖的人啊？那我们希望透过这个得奖哦，把他们推荐给我们的市民，还有来自国外的观光客。今年的比赛有分手工组哦，还有艺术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金杯奖奖落谁家哦，很快就知道了。不过哦。我们现在台湾外交困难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很多伙伴国家是在中南美洲，所以这个还有个中南美洲的咖啡奖，我这个等一下这个叫做喝咖啡拼外交，我这个实在是太沉重了。不过今天除了喝咖啡以外，哈，很多是闯关的活动啊，哈，认识咖啡的这个器械啊，哈，还有很多这个精品咖啡的知识。今天来这个地方应该可以增加很多咖啡相关的知识。好。我们希望透过这个咖啡竞赛活动哦，让台北市喝咖啡的这个文化哦更加的提升，你知道吗？那等一下我要喝一杯来着。好，现在第一个动作呢，我们先请所有的掌握贵宾将咖啡粉倒进，等一下将咖啡粉先倒进我们的滤杯里面，已经倒了哈。好，然后接着拿起手冲哈，来台北咖啡，赞。好，因为哈，我们现在先保留实力，还没有冲下去哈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就要请贵宾，我们拿着我们的这个手冲壶，慢慢先倒一点水，顺时钟一点点水，先湿润我们这个咖啡粉，先一点点就可以了哈，顺时针。好，先让它浸润一下下。OK， 接下来呢，浸润的差不多了，就请在顺时针的同心圆方向呢，冲下我们的咖啡，好，在滤杯里冲下咖啡。我们市长去年有来练过，今年真的很熟练了哈。差不多了，就可以麻烦贵宾们取出我们的玻璃壶，大镜要转一转，对不对？摇匀一点点。市长感觉很豪气，哎，等一下，大家先不要喝，我们右手拿杯好不好？让 logo 朝前，右手持杯，好 ，logo 朝前。再来一次，台北城市咖啡，赞，好令人期待一刻哦。那现在请我们的掌握贵宾一起来品尝我们最好喝的台北城市咖啡，市长。这个非常的豪气，从倒咖啡到喝咖啡，我们一路走来始终如一，非常好，请好吗？市长，市长说台北城市的咖啡实在太好喝了，意犹未尽，再续杯哦，第二杯哦，好，
馆了。好，我们在这边也正式宣布2019台北开发节第二届暨